有时想放空一趟，转个身背对着窗，不接触别人的肩膀，自己帮自己成长。暴风雨一场，我看到了阳光和那坚强的模样。人生的路上，隐藏那份倔强，是爱为我插上翅膀。逆光飞翔会更有力量，我知道我要去的方向，只要放下心中的脆弱和悲伤，就能你这么做太自私了，对珍珠不公平，对珍珠太残忍了。如果你真的喜欢珍珠，就应该尊重她的选择。你尊重过师母的意愿吗？我的个性你了解的，我不是随便说说。如果你不答应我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告诉师母，而且我现在就去告诉他。住口！你这是恩将仇报，我真想揍你一顿。就算你揍我，就算你开除我，不对的事就是不对。我知道，这对珍珠不公平，很残忍。甚至禽兽不如。但我一想到你师母就这样死去，带着终身的遗憾，带着终身的遗憾死去，我就无法平静。我要救她，我要让他们母女相认，我绝不会让她就这样带着终身的遗憾死去。这就是我要做的事情，谁也别想阻止我。就没有别的办法吗？就不能再等一下吗？会有适合的肾脏的。如果你坚持这么做，我也绝对不会退让。我不会让珍珠动手术的。说一下，让您稍等一下，他马上就过来。麻烦你告诉他，叫他不要来了。我自己会回病房的。哦，好的，那我先出去了。你好，是快递公司吗？啊，我叫王雪萍。请问一下，之前请你们送过几个包裹，能不能帮我查查送达的地址？麻烦你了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
谢谢。 珍珠怎么还不回来？再不回来，我就真完蛋了！黄瑶南，你往哪儿跑？你给我回来！ 敢对我再说谎，我打死你！哎呀，我打死你！妈，这你怎么打我都行，当心自己的身体。我不想活了，我打死你！我跟你一块去死！妈，您别这么想，本山快出来了，我们俩还像好好孝顺您呢。孝敬我？那好好好，你要是孝敬我。 你说跟我说实话，他们给你何姐姐，是不是要珍珠答应做手术？说，他们就是让我把珍珠他妈妈还活着这件事情告诉他就行了。所以你就告诉珍珠，他妈还活着，快要死了，所以要接受移植手术。 是不是？说，是不是？说，不是，事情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珍珠想去做移植手术的，是珍珠她自己决定去的。什么？我跟她说，我说这种想法不行，不能让奶奶知道了。如果让奶奶知道的话，奶奶会伤心死的。 真的是珍珠她自己要去做的，是珍珠自己要去做的。妈，我向您发誓，我向天发誓，真的是的，是这样子的。她说她不能看着她的妈妈眼睁睁的就这么死了，所以她才做了这个决定。 谁是你奶奶？我没你这个孙女儿。是谁同意你动手术的？不跟我商量，就答应做移植手术？奶奶，这件事儿没告诉你，是我不对。 你错了，20多年了，你是死是活，他从来没有回来找过你这个女儿。看看你究竟活得怎么样？现在他病着回来了，而你竟然同意为了救这个抛弃你的女人，摘掉你的肾。 我李安好，没你这个伟大的孙女。奶奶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听。我告诉你，我这一辈子最恨的就是他。我没你伟大。奶奶，我真的没有要认他的意思。可是不管怎么样，奶奶。
那是一条生命，我不能眼睁睁的看见他就这么死掉。我真的只是这么想的，我没有别的意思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不跟我商量就决定了，你眼里还有我这个奶奶吗？你以为这只是你的身体吗？只有你会疼吗？你知不知道，刀子划在你身上，流血的可是我这个老太婆呀！现在在哪儿？应该在医院吧。我去看看他。奶奶，奶奶，奶奶，你不能去。我去看看他，没事儿。奶奶，我求你了，是我错了，求你别去。放开我！我叫你放开我。让我踹死你这个没良心的东西！妈，你干嘛？奶奶，奶奶，你不能去！你要是去的话，妈就死了。她现在身体很虚弱，她受不了那么大的打击，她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你刚才叫她什么？你叫那个女人？闭嘴！我今天倒要看看，是他死还是我死？你走开！哎，这个是我孩子，奶奶，你不能去！你放开我！不放！奶奶，你松开我！不松！你松开我！让奶奶休息吧。其实啊，奶奶已经醒了，她是因为生气才故意不理我们的。我知道了，这件事情你要想清楚。当然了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是不能这样就把奶奶气病了。哦，还有一件事儿，我忘了告诉你了。之前我跟你婆婆聊天的时候，我无意中说了你要做手术的事情，估计现在你们家里的人都知道了。没关系，我本来也打算这两天就告诉他们。哎，都是我这个大嘴巴。不过知道了也好，越晚知道越麻烦。你回去以后好好的跟你公公婆婆解释一下，求得他们的原谅。知道，那我先回去玩了，你帮我好好照顾奶奶。Thank you.
做错事你都大发雷霆，这大事差点把厨房给炸了，你都无所谓。哎呀，医院是人命关天，这是家务事儿，哪那么严重啊？再说人家是新来的，下次就不会犯这种错了。之前听我老公说，你很需要工作，为什么突然辞职？说不干就不干了呢？是不是我们家让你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？ 太太，其实你这个人挺好的，心眼儿也好，对我也好，我很感激你。你是应该有一个疼爱你的丈夫，可是他太疼爱你了，那是会害了旁边的人的。放开，不然我踹死你这个没良心的东西！那你干嘛？闭嘴！红嫂其实是奶奶的儿媳妇，是珍珠的婶婶。 问我干嘛？那你没事打电话找我干嘛？你干嘛计较我老师没事找事儿干嘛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好，我输了，我输了。哎，你不去说相声真的很可惜，你会不会入错行了？你要不要考虑转行啊？虽然现在有点晚，但是如果你拜对了师傅的话，说不定你可以回吧。油嘴滑舌，你干嘛老打扰我呀？ 我给你道个歉了，你也原谅我。原谅你就可以打扰我了。是你说的，我没有自尊的吗？哎，你在哪里啊？在回家的路上。怎么听起来有气无力的？吃饭没有？嗯，正要回家吃。珍珠，我先不跟你说了，到家了。 大哥，你怎么不回家呀？我闯祸了。啊！又挂我电话。我知道你压力大，我先忍着。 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过来。我问你，你婶婶说你决定动手术了，这是真的吗？对不起，爸，错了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对不起，爸。我不要你说对不起，我只是问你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 你别说，珍珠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我们的话你也不愿意听的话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吧。珍珠啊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我们费心为你准备这么多钱，
你就应该明白我们是什么意思啊！你怎么还是决定要去做手术呢？你现在不是一个人，你还有小琴呢。 珍珠，别想太多了，爸妈还在气头上，有什么事儿明天再说。爸平时很少发脾气的。 也许最近是因为珍珠要做移植手术的事，难免有些激动，你千万别误会。啊，对不起，不是误会，我用词不当，是想把最近家里发生的事儿解释给你听，互相担待吧。以爱为名义，强迫别人接受自己的想法，这是一家人做的事儿吗？ 为什么把我加酸菜啊？怎么了？就是免费的，看起来很好吃啊！我不喜欢吃酸菜啊！你又不是小孩子，不要挑食。你告诉我，你家也不吃。 Thank you.
情不错啊。哇，真棒啊！走。病历整理的怎么样？嗯，昨晚值班累了吧？剩下的交给我，去休息吧。去吧。在这儿啊，啊，我刚刚买东西呢。奶奶呢？奶奶，没见着呢。她不会是去医院了吧？医院？这要是去找大嫂，哎呀，哎哎，妈，你去哪儿呀？想跟你。喂，妈妈，我那个什么，奶奶不见了。爸妈，我得出去一下。我跟你们院长太太是亲戚，哎，不用通报，哎，这个我直接去看她就可以了。奶奶，这个真的不行，我们医院有规定的。你看看。这个你不用跟我道歉，你只要告诉我呀，他住在哪个房间啊？我，你看我一个老太婆，我还能把他吃了不行啊？真的不能告诉你，不好意思。你怎么回事啊？这么难说话，你这个奶奶要去院长夫人的病房，但是，哦，我处理吧。好。哎呦喂，天底下最帅的医生，你好，奶奶你好，请问。你找我们院长夫人有什么事吗？哦，哎，我是有很重要的事。这病房比我们家客厅都大，有钱人的生活还是舒服啊！难怪当初你离开我们以后，就再也没有消息了。妈，您找我有事？妈，您先坐坐。你都成了这样了，还回来干什么呀？当初你抛弃了已经伤害他一次了，为什么还要伤害第二次啊？你知不知道，为了你这个亲生妈突然给冒出来，他心里有多痛苦啊？妈，您说，您说珍珠她知道我是她妈？只有你。所以你才敢当初抛弃他，现在你又回来，妈，我只是想知道珍珠她过得好不好。我根本没有脸让她知道我是她妈。啊，这么说，你已经接触过珍珠了。看来你们夫妻俩都不是好东西啊，指不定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就算计珍珠了。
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只是关心珍珠一下而已。你放屁！你们不知道从哪儿知道了本山欠债被关的消息。你那个有钱有势的老公给了幽兰20万，叫他还债。交换条件就是告诉珍珠，你得了重病。你居然！ 睁着眼睛跟我说瞎话，什么？只是关心我一些珍珠，我看你是关心他的肾。哼，你说20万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别演戏了，人常说虎毒都不食子，你居然把脑筋动到你亲生女儿的肾脏上了，啊？ 你还是个人吗？你比禽兽都不如！我真想把你那心挖出来，看看究竟有多黑。妈，让幽兰到你们家工作，也是你们早就计划好的。你们可真多！我告诉你，你休想得逞！只要我老婆子还活一天，你就休想。 珍珠一根汗毛，妈，20多年了，我跟你说，20多年了，至今我都没有想明白，一个女人，你怎么就那么狠心？ 不要你的女儿，你还算是个当妈的人吗？啊！像你这种女人，就应该上刀山下油锅受尽报应。可为什么？为什么还有一个对你这么好的女儿？尽管那婆家已经把钱全还给了你老公。 可是他还是愿意，愿意把肾捐给你啊！你要觉得你还是个人，还有那么一点点良心，你就给我滚得远远的，别再接近珍珠。只要我老婆子还活着，你就休想。 就给我死了这个心，别让你女儿再遭罪了。妈，妈，你怎么了？妈，哎呦妈，你怎么跑到医院里来了？我都急死了，找你。 昨天晚上就硬要来，我死命拦着。监狱早，婶婶就说她不见了，我们先去病房看看吧。奶奶，我瞎了眼了，你还是人吗？你算什么院长、大夫、活菩萨呀？
给我记住，你再敢接近我们珍珠，我就豁出这条老命跟你拼了。鬼地方干什么来了？啊，走啊！还傻愣着干什么？奶奶，她还好吧？啊！妈，妈，你打珍珠干啥呀？你这么关心她呀？我为了你到这儿来找他，希望他不要再次伤害你。我没想到，你就这么关心他的死活呀！啊，你说过，你不需要这个女人，只需要有奶奶就行了。这是你的心里话吗？说，是你的心里话吗？啊，你快说，说是，快快说呀！你想认他吗？可以啊，你去认他，那就别要我这个奶奶。说，你是要他还是要我？说。妈，妈，别生气了，走，咱先回家哈，回家哈，先回家。来，妈，走，走，走，来，来，别生气了。全家人都气死你才开心是不是？啊，你是白痴还是智障啊？和你说多少次那个女人有问题，她一点都没有资格做你妈。你为什么让奶奶生气，让爸妈生气？如果全家上上下下都反对的话，难道你还要坚持捐肾给她吗？啊，只有她是人，难道我们这些关心你的人不是人吗？如果你真的关心她，就不要再逼迫。你不觉得现在最重要的事就是让他自己好好的想清楚？你们这些医生都是一伙的，见到你们就讨厌。我知道，没有人希望自己关心的人做这样的傻事，我也是一样。但是，请你们站在珍珠的立场上想一想，他就是因为割舍不下，才这么挣扎，这么痛苦。所以我才说，现在最重要的是，就是让他自己想清楚。这是我们的家事，不需要你多嘴。我早就警告过你，离珍珠远一点，不然会对你不客气。珍珠，有什么需要，打电话给我。捐肾，和那个医生保持距离。总之，和那家医院有关，通通不准碰。听清楚了吗？走，我送你回公司。可不可以不要再管我的事儿？我的事儿不用你管。不知道从哪儿知道了本山欠债被关的消息，你那个有钱有势的老公给了幼兰20万，叫她还债。
交换条件就是告诉珍珠，你得了重病。哎，听说院长跟一个老太太吵起来了。那个老太太还骂院长，也不知道院长对那个老太太做了什么。只需。